2021年11月23日，韩国前总统全斗焕去世，其家人要求韩国政府按惯例举行国葬，但遭到拒绝。六天后，全斗焕的夫人李顺子在葬礼上代夫道歉。李顺子称，丈夫下台以后，我们一家人经历了很多事情，每当遇到那些事情时，丈夫都会说全是自己的过错，是自己无德。葬礼结束，我仅代表遗属替丈夫向在他任期内遭遇痛苦并身心受创的人表示深深的歉意。老话常说，死者为大，入土为安。办丧事的时候，死者是最尊贵的，其他与之无关的事情都要让路。但全斗焕的葬礼却变成了清算大会，在场的许多韩国民众大声怒斥，一些人则拉起横幅称全斗焕没亲自谢罪就死了，他必须受到清算。那么在全斗焕的一生中，他究竟犯下了多少罪行会让国民如此憎恨他？他真就一无是处吗？今天就来说说全斗焕的神剧人生。1931年，全斗焕出生于日治时代的朝鲜庆尚南道陕川郡的一个农民家庭。他的家庭原本还可以，父亲全相宇是村长，但因为一次意外，全相宇得罪了日本人，不得已，全斗焕只得跟着父母举家逃亡至中国吉林。按照正常发展轨迹，全斗焕如果留在东北，他有可能参加革命，甚至有可能以志愿军的身份浩浩荡荡跨过鸭绿江。可是就在生活刚有起色时，一把大火将全家烧得一干二净。恰在这时，全斗焕的母亲也想家了，表示死也要死在故乡。回国后，全斗焕陆续完成小学和中学学业。就在他读高中时，朝鲜战争爆发，大邱地区一度成了前线。据全斗焕自己说，当他第一次近距离感受到战争的魅力和残酷后，认为从军报国才是自己的人生追求。于是在1951年秋，他瞒着家人报考了韩国陆军士官学校，但全斗焕的学习成绩并不好，第一次报名没考上，直到第二次补考，他才以倒数第二的成绩被录取为士校的第11期学员。韩国陆军士官学校采用美国西点军校的教育模式，非常严格，几乎天天考试。全斗焕的文化水平不高，跟不上学习进度，这让他几乎逢考必挂。不过虽然全斗焕不擅长考试，但他在拉帮结派方面却有着极强的天赋。在校期间，全斗焕与同窗好友，同时也是老乡的卢泰愚、金富东、崔幸泽、朴炳夏结成了一个叫五星会的组织。一年后，朴炳夏因健康原因留级，全斗焕又将同为老乡加同学的郑浩荣、孙永吉、全义炫发展为组织成员，于是五星会便改名为七星会。此后几年，七星会每年都有新人加入，成员达到数百人，人多了容易乱。为了保证组织凝聚人，全斗焕设置了一定的入会门槛，他要求入会必须有介绍人，还要有入会宣誓仪式。誓词内容大致是这样的：绝不背叛组织，会员之间不得为官职与晋升而内斗，如有违反甘愿受罚等。这种纪律化的管理使得原本只是同乡会性质的七星会俨然有了政党一类政治团体的雏形。除了擅长拉帮结派，全斗焕的脸皮还极厚。50年代的韩国很穷，即便是军校学员也经常吃不饱。为了填饱肚子，全斗焕经常是厚着脸皮带着一帮学员跑到士官学校参谋长李圭东的家里蹭吃蹭喝。这一来二去，全斗焕认识了李圭东的女儿李顺子，也就是他后来的老婆。1955年9月，全斗焕从陆军士官学校毕业，起先是少尉排长，后晋升中尉，在韩国第21师团任作战参谋。1958年底，韩国建立特种空降部队，全斗焕主动报名，随后被安排到陆军高级副官学校第46期军事英语班学习。毕业后，他与卢泰愚等五人又远赴美国深造。在美国深造期间，全斗焕结识了车志彻。车志彻是朴正熙的警卫室室长，深受朴正熙信任。而全斗焕与朴正熙又都是岭南人，也就是韩国庆尚北道和庆尚南道那一片。如此一来，全斗焕便在无形之中抱上了朴正熙的大腿。当然，此时的朴正熙还不知道全斗焕是哪路神仙。1960年年底，全斗焕学成归国，先在第1空叔特战团担任作战参谋，后升任陆军本部特战监视企划
克代理课长，同时兼任首尔大学文理学院预备役军官训练队教官。次年五月，朴正熙发动516军事政变，开启了自己18年的统治。516政变期间，全斗焕敏锐地意识到自己扬名立万的机会来了。为了抱上朴正熙的大腿，他先是在陆军士官学校发动政变，软禁了反对朴正熙的陆士校长江英勋中将。随后他又发动七星会的800多名成员穿上礼服进入首尔市区开始游行，这一举动得到了朴正熙的肯定。于是全斗焕及其小弟们便抱到了朴正熙的大腿，开启了晋升之路。1964年，为了讨朴老大欢心，全斗焕将七星会更名为一心会，意为一心为了太阳，为了祖国。至于这个太阳，自然指的就是最高领袖朴正熙。全斗焕的这一举动再次得到了朴正熙的肯定。作为赏赐，一心会的头目们个个官运亨通。如1973年，全斗焕在40出头的年纪就晋升为准将，他也是韩国同龄军官中最早挂上将星的。全斗焕升官进爵后，没有忘了提携小弟，他利用人脉将小弟们安排到各种热门单位服役，获取经验和资历，比如掌握军内特务的保安司令部，掌握特种空降部队的特战司令部，掌握首尔卫戍任务的首都警备司令部等等。正是因为义心会成员遍布韩军机要部门，全斗焕后来才能成功发动政变上台。前面说过，全斗焕擅长拉帮结派，并且脸皮又厚，既然朴老大有心栽培他，自然也是顺着杆子往上爬了。当时全斗焕经常以汇报工作为名，在朴正熙家蹭吃蹭喝，这属于是旧瓶装新酒的操作。他上一次跑到上司家里捞白石，给自己捞到了岳父和老婆，这一次捞白石他又给自己捞到了义父和干妹妹。据传全斗焕就像孝顺老爹一样对待只比自己大14岁的朴正熙，像关照亲妹妹一样对待比自己小21岁的朴槿惠。时间久了，全斗焕几乎就成了朴家的一员，被坊间戏称是朴大统领的干儿子。这种父慈子孝的关系一直持续到1979年。1979年3月，全斗焕以少将军衔被破格提拔为一般由中将才能出任的韩国国军保安司令部司令官，负责监察和情报工作。但全斗焕升官没多久，朴正熙就被金载圭刺杀了，一同遇害的还有车志彻。朴正熙死后，韩国总理崔贵夏代理总统职权，宣布戒严，以防北方趁机南下。第二天，韩国陆军参谋总长兼戒严司令郑升和成立联合搜查本部，任命全斗焕为搜查本部负责人，全权调查朴正熙遇刺案。面对朴正熙死后留下的权力真空，全斗焕此时萌生了下克上的野心。他一面高调向朴槿惠表示自己一定会手刃金载圭，给咱爹报仇雪恨，借此获得朴正熙势力的支持，一面暗中把时任白马师团长的老哥们卢泰愚从前线调回，密谋夺权大业。待一切布置妥当，1979年12月12日，全斗焕发动军事政变，逮捕郑升和，集军政大权于一身，架空了总统崔贵夏。60年代的韩国民众受够了李承晚等人的腐败统治，所以老百姓对朴正熙的上台多少有点期待。但这会儿已经十几年过去，民众对军政府高压统治的忍耐达到了极限，现在好不容易熬死了朴正熙，你全斗焕又想走老路，门都没有。1980年，韩国工人及学生运动如雨后春笋般大规模爆发，其中最活跃的人物包括日后的韩国第14任总统金永三和第15任总统金大中等人。此外，上一任韩国总统文在寅也在当时投身学生运动。1980年5月15日，大批学生在首尔火车站广场集会示威，要求全斗焕下台。全斗焕一党自然不可能拱手让出权力，决定镇压民主运动，重建朴正熙式的军事独裁统治。5月17日，全斗焕宣布全国扩大戒严，所有的政治活动、国会活动被暂停，大学也被勒令停课。但在白色恐怖的笼罩下，韩国民众并没有放弃抗争。5月18日至27日，全罗南道首府光州市出现规模空前的示威游行运动，全斗焕下令镇压，造成至少200名无辜者遇难，
5000多人受伤，409人失踪。这一事件被称为518光州事件。事后金大中被捕，金永三被软禁，傀儡总统崔圭夏也在压力之下黯然下台。同年8月27日，全斗焕装模作样的退出现役，然后以唯一总统候选人的身份通过自己操纵的议会当选为韩国第11任总统。全斗焕上台之初，美国起先并不待见他，毕竟他破坏民主秩序的行为让美国这个民主灯塔很没面子。但为了维持韩美关系，卡特政府和之后的里根政府还是认可了全斗焕。有了美爹的支持，全大统领组织起了臭名昭著的三清教育队，用棍棒对街上的叛逆青年进行深刻教育，这在各种韩剧中经常能看到。熬了这么多年，如今终于熬出了头，全斗焕开始放飞自我。他和老婆李顺子双方全家的亲戚可谓一人得道鸡犬升天，贪污腐败不亦乐乎。根据韩媒报道，全斗焕在位期间每年都要向各大财阀收保护费，起步价就是20亿韩元，不交就铁拳伺候。当然全斗焕也不是竭泽而渔之辈，他很清楚只有把盘子做大，自己才能够多捞钱。为此他在执政的7年里一直致力于稳定经济，取得了不小的成果。当时的韩国由于劳动力成本上涨，原有的劳动密集型和出口导向型的经济政策已经不能继续维持，加之此时国际上又爆发了第二次石油危机，石油价格翻了一番，全球经济遭受重创，这对于严重依赖出口的韩国无疑是雪上加霜。1980年，韩国出现了20年来的首次贸易逆差，眼看汉江奇迹即将破裂，全斗焕采纳首席经济顾问金在义的建议，推出了改版的5年计划，重点稳物价、保就业，实行优化再分配。具体的措施有这么几项：一是推行全民医疗保险、国民年金和最低工资制，注重全面建设社会保障体系；二是放弃以增长为最重要目标的政策，出台了低物价、低利率、低汇率以及打击房地产投机等一系列政策；三是支持财阀吞并中小企业，增加韩国财阀企业在国际上的竞争力。得益于此，韩国的物价水平保持稳定，贸易恢复盈余，韩国经济成功走出困境。除此之外，全斗焕在任内还成功获得亚运会和奥运会举办资格，极大提升了韩国在国际上的形象。不过全斗焕支持财阀垄断也致使韩国中小企业处境艰难，而韩国政府过多干预经济也导致政商勾结和腐败现象滋生。如李顺子的婶子张玲子通过插手欺骗生意到处招摇撞骗，在短短一年之内就诈骗金额达6406亿韩元，这是韩国历史上最大规模的金融诈骗事件。娘家人尚且如此，全斗焕自家人的腐败程度就可想而知了。1987年，韩国民众对官商勾结的忍耐达到了极点，同时全斗焕身边的亲信也都开始对他颇有微词，认为他该退位了。迫于各方压力，尤其是发觉自己指挥不动军队时，全斗焕不得不接受铁哥们卢泰愚的建议，接受总统直选并交出权力。1987年年底，韩国进行了首次总统直接选举，卢泰愚在选举中战胜金永三和金大中，当选韩国首位民选总统。按照先前的约定，全斗焕主动让位，卢泰愚保他晚年平安。可让二人始料未及的是，在随后的国会议员席位角逐中，金大中、金永三等人领导的在野党赢得了大多数席位，他们联合起来要求清算全斗焕。迫于舆论压力，卢泰愚也没有办法，只得劝说全斗焕发表电视讲话，承认自己对光州惨案负有很大责任，并拿出139亿韩元财产补偿受害者和死难者家属。全斗焕打心底里不认为自己有罪，更不愿意自掏腰包补偿当年的死难者家属，他认为卢泰愚没有兑现承诺保护好自己。所以因为这件事，两人
多年建立起来的友谊亮起了红灯。不过没几年，这二位就和好如初了，因为卢泰愚下台后他也被清算了。1993年7月，由韩国前陆军参谋总长郑升和为代表的20多名军官，以曾发动军事叛乱为由，将全斗焕与卢泰愚告上了法庭。1996年，首尔地方法院对全斗焕、卢泰愚在双十二政变和光州事件中所犯下的罪行进行第一次审判，判处全斗焕死刑加2259亿韩元罚金，判处卢泰愚无期徒刑加2838亿韩元罚金。一审现场，两位韩国前总统不服，手拉着手提出上诉。1996年12月16日，经过12次公审后，首尔地方法院作出二审判决。法庭考虑到全斗焕实现和平移交政权，故取消了死刑判决，改为无期徒刑，追缴罚款减为2205亿韩元。卢泰愚也减为17年有期徒刑，追缴罚款减为2628.96亿韩元。1997年，韩国大选结束后，时任总统金永三和继任总统金大中商议，决定给予全斗焕和卢泰愚特赦，理由是实现国民和解与团结，但是两人的罚金还是得定时交。之后卢泰愚行事低调，按时交罚款，直至全部交清。2021年10月26日，卢泰愚去世，死后获得国葬殊荣。而全斗焕不光拖延罚金不交，一家人继续过着奢华生活，他嘴巴还特别臭，拒不承认自己过去有罪，这引起了民众的愤怒。2013年，迫于舆论压力，韩国国会宣布将以强制手段查抄全斗焕财产，以充当罚款。眼见大难临头，全斗焕这才上交了1672亿韩元的追缴金，并向韩国国民表示道歉，总算将风波应付了过去。但风头刚过，全斗焕又开始挑衅。他说，当年在光州事件中的遇难者都是一群受到朝鲜蛊惑的叛国贼，公然颠倒黑白。一时间舆论哗然，遇难者家属集体起诉全斗焕涉嫌诽谤，还有人在法院门口放置全斗焕的跪像供人鞭挞。2020年11月，光州地方法院一审判决全斗焕有期徒刑8个月，但考虑到全斗焕患有老年痴呆症，决定缓刑2年。然而不久之后，有记者就发现全斗焕穿戴整齐，在自家门前背着手，闲庭信步，看上去身体硬朗，一点毛病都没有。面对记者上前追访，全斗焕气焰嚣张，不仅毫无悔意，还质问来者何人。这一幕经电视台播出后，瞬间让韩国全体国民血压飙升。2021年8月，由于全斗焕一直拒不认罪，韩国法院再次对他提起公诉。不过在当年11月，全斗焕就死了，死在了万众唾弃之中。全斗焕死后，韩国政府拒绝为其举行国葬，他也是迄今为止唯一一个没有享受国葬待遇的韩国总统。